如何让你遇见我，在我最美丽的时刻，为这我已在佛前求了500年，求他让我们结一段尘缘。佛于是把我化作一棵树，长在你必经的路旁，阳光下郑重地开满了花，朵朵都是我前世的盼望。当你走近，请你细听，那颤抖的也是我等待的热情。而当你终于无视地走过，在你身后落了一地的朋友啊，那不是花瓣，是我飘零的心。